送饭大战。大鸡腿。我柴圆圆要饿成柴扁扁了。想不到我堂堂施公子又沦落到吃皮鞋。困在教室三天了，怎么还没有人来送饭啊？孩子们，我来了。妈，你可来了！我爸可是十星级厨师，想吃什么都能做。爸，快给他们露一手。不好意思啊，光想着带厨具，忘记带食材了。食材就交给我吧。爸爸。可是你什么也没带啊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爸，你干什么？有怪物啊！是我，大家快来吃海鲜！居然把自己当成诱饵，爸爸，你实在太伟大了！孩子们，我来给你们送饭后水果了。你有钱真任性，吃个水果还搞空桶。爸，空桶榴莲也太夸张了吧！爸。你什么时候来给我送吃的？爸来了，接着。让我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种子？没错，自己种的粮食吃起来才放心。来住。半年后。爸，什么时候才有的吃啊？健康身材。老师，等等我。放个假，一个个都胖成球了，全部给我出去锻炼。老师，我实在跑不动了。坚持住，每跑一圈就奖一块小蛋糕啊！蛋糕，勇敢蛋糕，不怕困难。老师，我们十二个人，每人跑十圈，一共1200块蛋糕。看来得我出手了。根据我精密的计算，除了运动，还得吃低热量的健康减肥餐。这下没有食欲了吧？老师，再来一份，我也要。胃口好，芝麻麻香，这也可以。还是看我的吧，每人10套语文卷子。学累了，自然就瘦了。这不公平，老师们根本不知道变瘦有多痛苦。我倒要看看到底有多苦。现在我们和大家一起变瘦。人呢？上了趟厕所，终于瘦回来了。老师，你们怎么胖成这样了？赶紧出去锻炼。可恶，小孩子胖得快，瘦得更快，根本比不